面的帮学生提升他的英文能力，这也是我们学生很喜欢的，因为学生会被放到不同的级，可以。Hello， 大家好，我是 Bronx 语言学校的 Sammy， 然后呢，我负责台湾区的招生，很高兴今天有这个机会跟大家介绍 Bronx， 欢迎大家来澳洲找我玩哦。可以请Sammy简单介绍一下 Bronx 的3个校区地理位置吗？Bronx 呢现在有3个校区，分别是在昆士兰的布里斯本还有黄金海岸。然后呢，今年我们新开设的新的校区在墨尔本，也就是维多利亚州。那这3个校区的特色呢，布里斯本呢，它走的是一种非常 chill 的城市感，所以呢，你可以看到很多绿地啊，但是同时也有很多高楼大厦，生活机能也是非常方便。然后呢，黄金海岸呢就比较针对很喜欢户外活动的同学们的。黄金海岸的校区呢，距离海边呢就只有走路10分钟以内的距离。然后墨尔本的同学们呢，可能就会比较喜欢艺文啊、艺术啊，或是博物馆之类的这种行程，就很适合墨尔本的。咖啡的文化在墨尔本也是非常非常的盛行的。Bronx 校内的话是有哪些设备可以让学生使用的？就是或是有没有什么比较特殊的教学设备 ？Bronx 的话呢，我们都有提供电脑，可以给学生做免费的使用。然后再加上呢，我们也有买 Bronx 的 App， 所以呢，你透过手机呢就可以查看你现在的所有出缺席啊、课程时间表啊等等的。然后呢，在某一些教室里面，我们也有提供互动性的白板，让老师的教学方式可以更活泼，然后学生也能更融入在教学环境里面。目前就平均大概学生人数还有国籍比例，就是大概是怎么样？Bronx 大概3个校区呢，所有的学生比例会是南美洲的学生、欧洲的学生跟日本的学生占的最多。那台湾在这3个校区呢，都不到10%，有时候甚至到5% 都有可能。所以如果学生在找的是华人比较少、讲中文比较少的学校的话呢，其实 Bronx 是不错的选择。那一般的人数大概会在20人左右，不会超过20人。每个校区呢，布里斯本来讲的话，大概会在300人上下。然后黄金海岸的校区呢，大概会在150到200之间。然后墨尔本是我们新的校区，所以现在的人数大概是150人左右。但是呢，还在急剧的上升当中，因为它是新的校区嘛，所以很欢迎大家来墨尔本Bronx 的所有老师同学们一起玩。这个课程的话是有哪些特色是可以吸引学生的？最有特色的话呢，就是我们的 Activate 的教学模式。那可能学生很常听见的听说读写4个方面，但是如果真的有在学习英文，就知道这4个方面是绝对不够的。但这4个方面就是拿来应付考试的。但是呢 ，Bronx 呢是想要给学生全方位的英文的训练，所以呢，除了听说读写4个方面之外呢，我们还会再加上文法、单字、日常使用跟发音8个方位，全面的帮学生提升他的英文能力。这也是我们学生很喜欢的，因为学生会被放到不同的级，可以在这8个不同方位呢，放到不同的班级里面去，找到最适合你的班级，然后去学习。老师也会针对不同等级的学生呢，提供不同的教学方针，所以呢，是我们很多学生都很喜欢的一个教学模式。Bronx 有推出什么最新的课程吗？因为在墨尔本开设了一个新的校区，所以在墨尔本呢，我们也开设新的咖啡师的课程。那我们在昆士兰、在布里斯本校区跟黄金海岸校区都做得非常好，学生也非常的喜欢。那我们也听到学生的声音了，所以呢，我们会把咖啡师的课程带到墨尔本去。然后呢，希望很多打工度假的学生啊，如果有梦想，想要成为咖啡师，想要在咖啡厅工作的话呢，都可以来参加我们的墨尔本的咖啡师课程。那有没有什么一些比较特殊或特别的学习资源，然后可以让学校的活动学生呢在入学的时候都会拿到一本 passport， 然后这本 passport 呢就会记录学生所有上课的历程啊，然后给学生们的 feedback， 所以呢你在上面可以得到你最个人化的学习建议。然后呢那个 passport 呢到 Accelerate 的课程里面，那这个 Accelerate 的课程里面呢就是有点像课后辅导这样子，那学生可以根据老师给他的 feedback， 然后呢找到老师，然后呢教材，然后呢找老师做课后的辅导。所以 Working Holiday 的学生呢，我们也有提供 Jobs Club， 课后活动。那这个 Jobs Club 里面呢，就会教你怎么写履历，非常重要，怎么写 cover letter， 哪里找工作，面试的技巧，还有澳洲有的没的一些证照，比如说你要跟小朋友工作的话，怎么去申请 Blue Card， 工地工作的话，怎么去申请 White Card， 这些都是我们能提供给学生的资源。内容部分啊，就是可以有办法就是说明一个是比较自豪的教学内容安排，或者是学生有什么回馈这样。
提到 Activate 的内容呢，是我真的就是蛮喜欢的一个内容。那准确来说，这个 Activate 会怎么安排呢？它的课表总共 full time 的话是4个小时。那前2个小时呢，就是会根据学生的平均英文能力去帮你做分班。那后面的2个小时呢，就会是把你在8个方面不同的英文能力，然后再去分班。所以呢，可以很细的分到说，比如说你的 reading 能力是怎么样，你的发音能力是怎么样，然后找到适合的老师跟适合的班级把你放进去。那学生都很喜欢这样子的安排，因为觉得说可以更全方位的去加强他的英文，然后细致的去学习到英文的不同面向。其他原学校相比的话，就是在你觉得 Brown 有什么优势？比如说像 CP 值高啊，或是可能学校的交通很便利，或是课后活动很丰富之类的。话呢，我们希望提供给学生的是很优质的英语教育，所以呢，师资绝对是挂保证的，没有问题的。然后呢，课后活动也非常非常丰富。那学生在入学之前就可以在 Brown 的网页上面看到有哪些课后的活动可以供你做选择。然后是有提供很丰富的学生宿舍，不管在墨尔本、黄金海岸或是布里斯本3个校区，我们都有提供学生宿舍可以供学生做使用，所以学生不用担心说来澳洲找不到地方住。那同时我们有提供寄宿家庭，所以想要体验当地生活的学生的话呢，也欢迎就是来到 Brown 的寄宿家庭去住宿这样。学习的同时，他们是还能够体验到什么样的文化，或是社交活动啊，就是融入当地文化，还有提升他们的语言能力。每一周都会有 conversation club， 所以呢，你可以跟很多来自不同国家的学生做交流。那到今天为止呢，这个礼拜有46个国家的学生在 Brown， 所以呢，你可以非常非常容易的去交到朋友，然后去交流不同文化。那当然，课后活动呢也会根据就是每一次的不同国家的节日来去定制，所以像是之前新年的时候呢，我们就有邀请各个国家的同学一起来庆祝农历的新年这样子。然后Australia 的时候呢，我们也有请老师做比亚赛问答，然后呢让你更好了解到澳洲的文化。那有学团资讯的话呢，小朋友也可以了解到澳洲原住民的文化，去做一些点化的体验，都是很好融入就是很好融入不同文化国家的学生的一个方式。好，那可以谈谈就是Sandy自己对 Brown 的看法嘛？就是比如说像是学校本身啊，或是课程上面有哪些是你自己觉得特别喜欢，或是你觉得真的很棒、很出色、很喜欢这样？我自己个人非常喜欢 Activate 这个教学模式。因为我自己在台湾出生长大，那都没有接受到这么全方位的教学，那可能平常来分也就听说读写4个方面而已，从来没有听说过有可以在8个方面帮学生加强的，所以我觉得这个教学模式是我非常非常羡慕的。然后针对于就是要来澳洲找工作的学生，我觉得学校提供的就业协助也是我非常非常羡慕的。你可以找到老师去修改你的笔啊，你的这些是外面都要花很多钱才能得到的。加上就是我自己待在校区里面嘛，我就在 Brown 里面工作，我看到每个进来的学生都是很开心的，然后学校的气氛是很活跃的，然后呢，学生也很勇于参加一些课后活动，然后学生也都很享受在里面。所以这些不同文化的体验啊，不同的课后活动，很丰富的生活，都是我超级羡慕 Brown 的学生的。在你自己的观察里面啊，就是学生在Brown学习之后，或者毕业之后，会不会有什么样的显著进步，或者是有什么明显的转变？我发现可能同学刚来的时候都有点害羞啊，不敢讲啊，然后很担心自己的英文能力不够。但是当你每天都要用英文跟你的同学、跟 Brown 的员工去做交流的时候，其实你慢慢自信心是会累积起来，然后敢开口讲，然后也变得比较有自信一点点。然后是有一些试着准备课程，然后也帮助许多学生达到他理想的成绩，这是一个非常容易量化的一个成果。也有很多是比如说有规划要在澳洲上大学、上寄宿学校、上高中的学生，那这些学生呢，到了这些高中啊、寄宿学校之后啊，可能都还会回来 Brown， 然后跟我们 update 说，他最近的学校生活怎么样啊，然后融入的怎么样。所以我觉得 Brown 是可以很好准备各式各样的学生，然后符合各式各样的需求，然后在 Brown 呢是可以度过一段很轻松、很愉快的美好时光的。最后的话，想要问看Sandy，就是有没有自己特别印象深刻的学生，或者是你觉得就是会报名 Brown 的学生有没有什么一些比较显著的个人特质这样子？Brown 的学生很多是他已经抱着一颗很开放的心，要去学习英文，然后去不同文化或是
授课后活动的学生，这种学生非常多。那印象非常深刻是我在黄金海岸有遇到50几岁的学生，对，几岁的学生都可以抱着很开放的心胸，然后来重新的学习英文，然后参加很多课外的活动，这是我觉得印象非常深刻的。还有另外一个台湾学生，他是来我们这边上预备课的学生。那我印象非常深刻，是因为他穿着校服，然后回到 Bronx， 然后跟我们老师分享说，他在高中的竞赛拿到奖了。所以 Bronx 出去的学生不是只帮助你适应高中的生活而已 ，Bronx 出去的学生是可以很优秀，可以跟本地人竞争的。然后这是我觉得非常荣誉，然后也觉得非常骄傲的一个学生这样子。的介绍就到这边。那如果想要知道 Bronx 更多的资讯的话呢，都可以请 Study DIY 的顾问再告诉你们更多的资讯。当然，很欢迎大家来澳洲找我玩，然后实际体验一下 Bronx 是什么样的感觉，然后上语言学校是什么感觉。那下次见。